他只因尿急想在船边方便一下，没想到身后的船帆却猛地拍了过来。好在他反应灵敏，及时抓住了栏杆，这才侥幸保住了一命。要知道现在的游艇正在全速航行，如果不慎掉落下去，他铁定会被困死在这茫茫的大海中。为了活命，尼克只能紧紧抓住栏杆，可光滑的船身完全没有能踩的支撑点。于是，在深吸一口气后，他便使尽浑身解数将腿晃到甲板上，总算赶在力竭之前将双腿都送回到了船上。直到这时，尼克悬着的心这才松缓下来。死里逃生的他紧紧依偎在栏杆处，大口喘着粗气。平复好心情后，他便一鼓作气钻回到船上。可没想到，就在这时，强烈的尿意却猛然袭来，而心有余悸的尼克再也不敢随地大小便了，只能迅速钻回船舱，来到狭小的卫生间，解开裤子就要开始放飞自我。可没想到，就在这时，身后的厕所门却突然自动关上。尼克虽感到疑惑，但也并没有放在心上，单纯以为是海风吹过导致的。可这时他却突然发现，卫生间的窗户被牢牢锁住了，根本不可能有海风吹进来。但此时的尼克也并未多想，伸手就打开窗户，呼吸着外面的清爽空气。可就当他完事后准备离开时，却发现厕所门竟然被锁住了，无论如何都拧不开，就仿佛卡死了一般。带着疑惑，他蹲下身子检查起门锁，随即尝试反方向扭动，但不管他如何的折腾，门锁依旧是纹丝不动。没办法的他又尝试从门缝处突破，可无奈这门缝实在太小，他的双手根本就扣不进去。这时他想起自己的口袋有一钢镚，于是赶忙将其掏出来，想凭此拧下门锁上的螺丝，但钢镚太厚根本就拧不了。为此他只好掀开梳妆柜，想看看里头有没有逃生的工具。可令他万万没想到的是，里面竟有着一抹鲜红的血渍。虽感觉有些奇怪，但他也来不及多想，当务之急是要逃离卫生间。于是他从里面拿出一把剪刀，来到门口继续尝试。可奇怪的是，明明剪刀的尺寸正跟螺丝相符合，但不论他如何的拧动，螺丝依旧是雷打不动，仿佛被焊死在了上面一般。就当尼克不知该如何是好时，外面却响起了一阵巨大的轰鸣声。等他来到窗边一看，才发现一艘巨型货轮正朝着这边驶来，貌似对方还没有减速的意思。这瞬间就令尼克慌得一匹，因为自己的船也在急速行驶，如果再不及时出去调转方向，他就很可能落得个船毁人亡的下场。意识到现在就是在跟死神赛跑，没办法的他只好采取暴力手段，第一时间翻开梳妆柜，从里面找出一个铁瓶，瞅准门把手就砸了下去。然而这么轻巧的瓶子砸下去，根本就是无济于事。眼看货轮越来越近，尼克也是彻底慌了神，抬起双腿就猛踹厕所门。然而他踹了足足9981次，这门依旧是毫发无损。迫于无奈，尼克只好将手伸出窗外，不停挥动衣服向着轮船呼救。而眼看对方并没有注意到自己，于是他又赶忙将头凑到窗口，想用力挤出去引起对方的注意。可无奈窗户太过狭小，他的脸被挤压得生疼，只好强忍着疼痛退回了厕所。而听着外面巨大的轰鸣声，尼克很清楚现在不能够再坐以待毙，否则后果将不堪设想。这时他忽然想到了一个办法，于是迅速将手伸向窗外，成功拿到了窗边的一根缆绳。在确定足够结实后，他便迅速往上面系了个死结，随后将其抛向海里。原来他想凭借这样的方法，迫使船桨先制动，从而使自己的游艇先停下来。果不其然，很快绳结就随着海水的流动卡在了游艇的螺旋桨上面。可不料绳子的回收速度太快，他还没来得及松手，就被猛然收紧的缆绳给勒住了脖口。强烈的窒息感瞬间就要将他送去见太奶。尼克只能努力保持清醒，随后使尽最后一丝力气，将手伸向窗户寻找可切住的工具。好在危急关头，他成功摸到了一把钩子，于是他强忍着脸上火辣辣的剧痛，强行用钩子将绳子给撑开。不知时间过去了多久，他总算摆脱了绳子的束缚。劫后余生的他瘫在地上不断喘着粗气。然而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即便他刚才让游艇刹停了下来，但由于两船的距离太近，还是不慎产生了一点小剐蹭，而这也瞬间将他给撞晕过去。不知时间过去了多久，两艘船的距离也渐渐拉远，而尼克也从昏迷中苏醒了过来，望着镜子中浑身是伤的自己，他心想自己这是造的什么孽啊！然而还不等他缓口气，他就惊恐地发现密封船舱竟然开始漏水了，源源不断的海水正在渗透进内部，而接二连三的折腾也导致尼克顿感口干舌燥。他想打开花洒接点水喝，可没想到他昨天才装满的水箱竟鬼一般变得空空如也。更加可怕的是，海水渗透进来的速度竟越来越快了。意识到再这样下去，自己迟早会被活活淹死在厕所里。为了活命，他赶忙用杯子舀水将其倒出窗外，想以此拖延厕所被淹没的速度。